本来打算简简单单的收拾几件衣服，就打算去北京。不过听朋友说现在北京很冷，就带多了一件衣服，就这样开启了我北京5天4夜的旅行。当然，这次去旅游的主要目的还是拍 vlog， 所以自拍杆是必不可少的东西。我选择的交通是高铁，说实话，高铁单程可以买香港与北京来回的机票钱了。不过能体验睡醒就到北京的体验还是不错的。它有照明灯、阅读灯、充电插口、挂衣架，其实两头都有这种插电口，只不过这边似乎能控制灯的开关选择了这边。我这1.78米的大个子瘫在这里，脚碰不到底，空间还是够宽敞。对了，这里还有个挂背包的地方，我嫌太挤就放在外面的货架上。其实该有的设施都有了，唯独一点不好就是很难入睡。看外面的小伙子们都还没睡，我也不敢吱声。那就是放行李的地方。本来打算是买点东西吃来着，转悠了一圈没发现有卖早餐的店，商场又需要10点才开门。人生中第一次叫外卖，感觉还不错。对于我目前不熟悉周边环境的人来说，还有一系列的早餐能选择，就感觉很好。现在真的很冷，我叫的是小笼包和云吞，你们看这雾气就知道外面有多冷了。对我这个南方来的小伙子来说，即便没到负摄氏度，我的脚趾头都被冻疼了。给你们看，我的手已经被冻脱皮，我才刚来就这样，难受啊。打算去八达岭长城玩，这土城站附近有巴士能直达。我比较怕冷，还在小商摊那买来了保暖帽，才50块，相当的划算。八达岭长城原来是观光路线，来都来了，也只能够含泪买票进去逛一圈。这里的免费设施还是有的，就在上来的商业街那，安检之前就有个免费寄放行李的地方。八达岭长城只开放16个关口，怎么说呢？一圈下来不到1小时就逛完，还是很轻松的。八达岭长城这边比较适合观光，大概是长这个样子。令我感到新奇的是，这里的原居民居然是猫咪。当你走到差不多一半的时候，路上就会有猫咪在爬长城，就觉得有点新鲜。别的野生动物最不济也是大黄狗，这边倒好，直接成群的猫咪。这城墙能让里面的人完全感受不到风，只不过这上面都被刻意破坏，雕刻上一些文字，也说不上好坏吧。毕竟原始人也会在石头上雕刻甲骨文，现在的人也会当成宝贝拿去研究。英雄的呈现给大家。然后就来到我觉得今天最令我震撼的京剧，就在去八达岭长城景观的那条商业街上，有兴趣的可以去看下，真心推荐。接下来，吴老师将为您近距离解说。您看一下这个球是否还在老师的嘴里？如果已经……这京剧好看吧？真心觉得好看。最后一站就是这鸟巢，水立方就在对面街，有兴趣的也可以去参观。里面有专门的人来为大家讲解，还是很不错的。部分的运动器具还是给抚摸的，而且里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大和雄伟，沉浸式的来感受一下吧。最后的最后，由于明天会在天安门附近玩，所以酒店就想着定在附近，不然明天根本起不来。零下7摄氏度和19.4的华氏度。这就是我昨天住的房间，我是被冷醒的。桌子底下那个用水供热的暖气离我的床太远，冷死了。而且我头顶上的窗一直吹冷风进来，旁边有个浴室，也没什么好看的。
凌晨的街道尚好安静，手机地图显示去天安门前门大概需要20分钟。很快我就来到前门附近的安检口，这安检里面是不可以拍摄的，只有穿过这通道才能抵达天安门广场。在此之前还有一道关口，这个被搜的人就是有犯罪记录，或还有民事或刑事纠纷。这2名警员就是在检查背包里有没有危险武器，即便侥幸忽悠过第一关，后面那关就要出示护照或身份证才能通过，能不能通过一目了然。大概走了3分钟左右就来到天安门广场了，现在的人还不算多，不过还是有不少的人纷纷涌入。这就是我的这几天的装扮了，这衣服是从姑姐那借来的，毕竟南方人没有那么多的保暖衣服。我现在还是很期待升国旗是怎么样的，相信周围的人也是和我的想法一样。你看现在7点还没到，就有这么多人，周围两边还有不少人站着，就我个人觉得嘛，正像天安门这个位置，最好就选择了这里。终于要来了，让观众老爷欣赏一下。是不是要生气了？起风了，国旗也飘起来了，他们的真很敬业。听说即便刮风下雪，也会进行升旗仪式。不得不感慨，中国军人真的很棒。来北京的朋友们，不妨来看下天安门的升旗或降旗仪式。现在回酒店收拾行李，然后去紫禁城参观。酒店只预约了1天，所以必须回去，也能休息一下，吃个早餐啥的。如果直接从天安门广场过去紫禁城，就免除1次安检，这个样子。到了中午，我从午门进去紫禁城，里面是免费参观的，还是挺不错的。摸一下这门上的金秋，沾染一下运势。单单从这午门进去，就感觉咱们家皇帝以前是何等的气派，一个感觉就是皇帝的家真大。人也很多，是穿着宫廷服饰进来打卡的。好像是赤道的原因，这大中午的正面着皇宫，而且太阳真的好大。总体而言，这故宫博物馆还是蛮有意思的，就譬如地上的砖头，中间斜度45度是皇帝走的，因为9545。还有这个护寨神兽，每个房梁上都有，这防火的水缸和防积水的地面等等，就算是建筑的摆设，也是一个土字，不得不感慨这些设计师的脑洞。这是朱棣上朝的视角。听说下雨天皇宫会出现千龙喷水的情景，就是两边建筑那龙头的口中，直到所有的水都去南门那底下。你要问八国联军以后还有没有宫廷用品，答案是肯定的，而且包括石像，故宫里面就高达100多万件是有编号的。例如这2个石狮子后面就会有醒目的鞋子某某某1/2，就代表着故宫里面有2只相似的石狮子。里面还有很多很多，我就不一一介绍。不过北京文化遗迹的参观作为首选，故宫文化博物馆是肯定。高峰的地铁真的好挤，每次上车都有人为了进列车不断的往里挤，我现在就好像一个牛肉干，前后都是被挤。昨天就没什么好讲的，入住酒店后叫了外卖就睡了，就是拿外卖期间才知道酒店有送餐机器人。然后现在就坐上巴士前往古北水镇的路上，估计1个半小时就到达目的地。这些高楼的形状是真的特别。到达目的地，
这是水镇的建筑风格，就是北方和南方两种元素。听说里面有冰车玩，这谁能想到？这入口在这绚丽的商场内们都摆满了圣诞的装饰，还有星巴克。谁能想到这古镇内外的反差能有这么大？吃完午餐就是这间火锅店，现在打算进去参观里面的风景。从水镇石街走进去，这里给人一种很古朴的感觉。桥是石头砌成的，房屋还是瓦片，周围的树也映衬着周围的景色，就好像回到了中国100年前的古代一样。下面就是滑冰车的项目，另一边就看到有2人在滑冰，看得我都有点想下去玩了。就是坐上底下那种冰车，然后像他们那样用2根铁棍推底下的冰，然后就能看到一个冰面上玩耍的人，以及桥上很多人看着冰面上玩耍的人。我自己体验了下冰车，感觉场地太小了，一个人是很不值得玩的。总的而言，古北水镇作为一个地标建筑还是很可以的，例如全景都是古色的小瓦屋、特色商店、打卡地等等。顺带一提，就是我来的那条商业街附近有个露天的泡脚温泉，高处还有瞭望塔，那个方向有泡浴的洗浴温泉场，还能看到对面长城。据说那段路不像八达岭那边全部都是窄小没有墙壁的长城区，时间充裕的朋友还是能走上去打卡。它进入也是分人数限制的，我选择的是晚上进入，能看到水镇的夜景。我乘搭缆车，只逗留了约45分钟就下来了，上面能可看到星星，还是很可以的。上面长城行走的范围有限，其余的地方都是黑漆漆的，这就是上方长城的原貌。简易的铁栏，走的时候也要小心翼翼的。还是那句话，要来还是和朋友一起来，不然就会像我这种尴尬的情况发生。 지금 우리 저기 도착하잖아. 그럼 저기서 밑에 줄에 쬐끄만 불빛 따라서 쭉쭉쭉쭉. 아. 위에 성경 밑에 쬐끄만 불빛 있잖아. 보여. 根本不敢发声的好不？总的来说，这里景色很美，整体感受下来会比较建议亲自来体验这里的风土。这里的原居民也是猫咪，也可以拍拍猫咪、撸撸猫。上面还能看到满天的星星，这就是我在古北水镇的体验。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。 坏消息是回到酒店的时候，收到明天不能去南山滑雪的消息，当时我的心拔凉拔凉的。好消息就是对方多退了我10块当做补偿，也不知道明天要怎么安排才好了。回房间洗洗睡吧。所以决定去了环球影城，一个人。整体下来和别的环球影城几乎没什么区别，车的打卡。不过特别的是，里面确实能玩一整天都玩不完，一共5个地方，我也才玩了3个半的地方，主要还是排队太久的问题。 里面那几分钟的表演或特效，还是给人一种惊艳的感觉，就好像这暴风雨的拍摄取景，就给人一种真实感。非常逼真的恐龙拍照，3D 的城堡影像投影。 雪屋街，当然，比起排队玩机械游戏，我还是比较喜欢看剧场表演。一个人就这样没有朋友聊天，所以看这些表演更有氛围感。音乐表演，部落雨龙，巡游车展与很多的角色互动。 今晚就要回香港了，最后的这点时候，我也去了天坛公园、圆明园和颐和园。目前所在的地方就是在天坛公园，这边一共要刷3次门票，1张门票都包括在里面了。一大早的也有不少旅客前来打卡，这里竟然还有这么多人晨跑。来的时候太拖拉了，没能看到日出。 接着就是这个地方很有趣，
只要站在中心，也就是第3块石头呢，那扇门打开的话，能够听清楚外面的声音。不过好像是因为那个墙被修过，就失去了原本的功能，现在就是个摆设。接下来就是祭天的地方，也没什么好看的。才知道他们的这种道路是车行道，非人行道。四合院我也不知道怎么解释了，给皇族避暑的地方就感觉非常的大。颐和园就更大了，像这种亭子延绵了10几分钟的路程，上方全是画。来到颐和园也只是浅浅的观望，毕竟真的太大了这个颐和园。从湖另一边的照片，最后就是圆明园，现在是圆明园遗址公园了。这个地方给我一直沉重的感觉，车子开了10分钟才绕到那几块石头呢。而且现在的清华北大2间院校都建立在圆明园的土地上，可想而知原本的圆明园有多大。这就是12生肖喷泉，据说任何一个生肖头都拍卖过亿。还好如今的中国都在往好的方向发展。